是很鲜很很，也不是很刺，就是很适合0204啊，没有、哦？真的吗？很适合、哦、这个、哦，我下次再去兼职看看。绝对可以余音绕梁，余音绕梁不三日不绝于耳，这样才要好。我想呢，哇、哦，你听你唱歌真是深深哀怨句句叫春的那哈，句句叫春。阿北用的差不多出来了呢哈。哎、欸，你那结果无来安尼呀？口一直要练起啊吼，无太想要放尿的无？哎，对个，口太想练，想练的对啊吼。想过爱换新的啊。我啊，听你的声音，我也是查甫人，可能动无啥会久安尼哦，动无啥会调安尼。这个声音真的听起来很舒服啦。哦，谢谢。对对对对对，那个所以呢，我很怕说，如果说因为今年差不多。差不多还不到三十嘛，对。如果再过几年啊、如果像说我这个年纪的时候，这个声音要好好保养一下哈。对。你看我怎么，50岁的时候，大概再经过二十几年，你应该还可以兼差当0204的播音员。好好，所以人叫林志玲啊，我是那个小番茄啊。小番茄，对，我是小番茄，对对对。哦，这个声音真的听起来很舒服哈。来，所以呢，这个歌声也非常非常的棒，好，来给刘国明又来分享点咱芳姐姐的精彩歌听的歌声哦。啊，谢谢。让现场所有的好朋友一同再次的来欣赏啦！好，给上麦红屋子，谢谢。来，再来，所有歌迷有没有一样呢？在舞台上呢，礼貌上变换一下服装，带来这首一样是经典的歌曲《红屋子》，上麦哟，谢谢你。身材真的是让人望尘莫及哦，男人看得想犯罪，女人看得想后退哦。哎，加油，鱼贝贝，鱼呀游戏，鱼呀游戏，好不迷。来来来。给你流行，又话今日呢，咱的红妹非常幸福，咱的妈妈非常幸福，圣诞万寿吼！再次感谢咱楼下地主，伊同来给咱看下生意，做下生意，你着咱所有咱的群众好朋友，大家都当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哦！爱鱼贝贝啦 ，Come on！ 有不一样的姿势吗？哎，不一样，不一样，要不一样的姿势！哇，刚刚是遥远的啊！对啊。我比较习惯就是摇这样子的啦，哦，是摇下去了，开始摆头，哦，可以往下往下发展哦，这个呢核心要很厉害哦，来鱼贝贝啊，加油，我发大，最近发大好一撮，哭过麦了哎，好听的歌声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。谢谢，感谢，那么继续来过去。